新的一年大家总是希望有新气象，现在网络上流行换桌布就能招财招桃花，指的就是这个人美轮明宏。全身金黄色的装扮，连头发都染黄色，对着镜头嘴角微上扬，不说还以为是哪国的女皇。她是现在网络上最夯的日本艺人美轮明宏，号称桌布放她的照片就会带来好运。真的有没有画？我就转线动了，转发线，那可能效果有点差啊。真的吗？我唱歌的时候就变了一个人。违禁发新歌，有歌迷把他 MV 合成美轮明宏，希望可以沾好运。金曲歌后魏如萱也跟风换照片，还自己 P 图，希望演唱会门票卖光光。其实每个颜色都有不同含义，金黄色招财，粉红色招桃花，紫色顾健康，蓝色提升工作运，还有白色可以消除厄运，净化心灵。有网友说自己换桌布后就领到了奖金，还遇到朋友忽然还钱。刚你说会招财，因为我没有看认真看那个文字，他会招财，等一下就还。因为我们团最迷信的应该就是我了。我看到大家一直转发行动，我以为那是最近很有名的 NFT。会突然在台湾爆红，是有网友发现吴康仁在华灯初上宝宝的角色造型神似美轮明宏，掀起网友讨论这个2005年就开始风行的都市传说。美轮明宏其实今年已经86岁，早期经常男扮女装演出，家庭背景坎坷却不放弃人生，被视为正能量艺人，因此有带来好运的封号。胡瓜也跟流行说在台湾放他的照片会幸运一辈子，许富凯、谢欣都换上了，娱乐效果十足。 TVBS 新闻李伟华、杨慈英台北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